一下，首先的话呢，在还没有抓到地图之前，我们上个礼拜有个范例，就是说我想要知道我现在在哪里，有没有？那一般的话会利用像那个 GPS， 那基本上现在的手机应该都有 GPS， 少数的平板是没有 GPS， 所以你在买平板的时候你要注意一下有没有 GPS， 因为山寨版几乎都没有 GPS， 所以如果没有 GPS， 它会透过另外像是那个什么。用那个 WiFi 做定位，所以它会有用那个 network 的方式去抓到，只要三点就可以定位。可是哈 ，GPS 的定位绝对会优于那个用 WiFi 定位。为什么？因为 WiFi 的定位呢，基本上只是初步的，因为它三点只是大概知道你可能在哪里。所以像什么，有时候像什么一些警察在办案的时候，有没有？他想要知道某一个人他在哪边出现的话，他其实只要有讯号出去哈。他大概就可以知道，因为有哪一个基地台发出的，哦，然后呢，不过大概也只能知道说他大概的位置。那最精确的还是在 GPS， 不过现在 GPS 是属于美国的，这个应该是美国的这个 GPS 啦，美国军方的 GPS， 但是他给民用的哈，他不会很精确，误差值应该大概在5公尺左右以上了哈。所以如果说你要非常精确的话，除非是用军方的那个 GPS， 因为它有民用的跟军用的，那军用的精确度就非常高，它也就是说你们在看电影里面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甚至可以今天想要用一个什么飞弹直接追踪到那个人车子把它炸死，其实是有发生过，而且甚至还有炸伤其他不应该炸伤的人，所以也被诟病。那在一般的 GPS 上面是没有那么，不过像导航机早期的话会有什么飘来飘去的问题或者不精确的问题，不过现在呢透过一些软体啦，它可以再做计算，可以弥补这个相关的问题，所以大致上你会发现现在基本上每一台车上一定都会有 GPS， 而且现在那个 Google 的卖点，它现在又推那个已经有车子，就是无人驾驶车已经出来，而且给人家试驾，甚至上面没有方向盘，而且没有刹车，也没有油门，那感觉很奇怪，很，如果你坐在里面，虽然说有点像坐公车一样，可是没有人的话，这很恐怖，如果有些什么意外状况，你会觉得该怎么办，也没有方向盘，你也不能转弯，如果刚好有个山壁直接就坐，当然应该是不至于会这样的。可是它可以借由一些像 sensor， 因为它头顶上有一个一直扫的一个扫描器。啊，另外呢，当然它有一个规划路径，比如说你规划好路径你要到哪里，它可以直接带你到那个地方。基本上也还是要透过 GPS， 所以它的车上应该有 GPS 的那个晶片。OK。那只是说这个取得 GPS 讯号跟 Google Map 是两回事。也就是你可以知道你现在的位置。那可是呢它不一定要秀在地图上，如果说你要秀在地图上面的话，你要再去把 Google 地图给引用进来，可是引用进来在 V1 的版本比较简单，网络申请一下就好了，可是呢在 V2 的版本哇就搞得很复杂，第一个你要一个开发者账号，你要去启动你的 V2 的这个功能你要启动，另外它还有分成要付费的版本跟不付费版本，就是说你如果大量使用的流量超过某一个量的话，它要跟你 charge 费用的。好，第三个呢就是说你如果要启动这个功能的话，你的手机本身一定要有 Google Play Service， 那也就是说因为早期大陆的山寨版它就是跳过 Google Play Google Service 这一块，它就是怎么样，我不付授权金给你，但是我还是要用你的东西，所以基本上它会用这个策略的话，其实也象征着就是说 Google 已经开始有点像要收割了啦，除了跟一般的那个山寨的硬体厂商要收钱之外，跟开发者有没有早期给开发者，反正你无偿的让你去用，他现在不是啊，现在就是说你超过一个流量，你没有超过的话没关系，那你超过我还是要给你 charge 一个费用，所以当然基本上是合理的了，只是说呢当然也造成开发人员很大的困扰，因为本来开发好的 V1 的全部都要改写了， OK 哈。而且以前在 2.x 可以 run 的，现在 2.x 的环境下也不能 run 了，所以这当然造成很大的麻烦。那光看到，所以你会发现V2 的版本，光你们要看到地图这件事情，
就是很长一段路。你们如果说网络上搜寻人家的部落格，我还看到一个人说他已经踹了半个月还踹不出来了。哦，所以但这是有诀窍的啦，就是说他可能有些地方没有设定好。那我的主要的角色就是告诉各位齁，把哪些问题可以跳过，你们自然就可以很快的看到地图了。欸，真的哦，其实我也踹了很久，像前一个班也是同学，也是踹很久，光看地图这件事情居然就要花很多时间，好，所以这里先跟各位宣告一下。不过你只要观念正确，要完成这个动作应该不是很困难的。 OK 齁，那首先的话，第一个我们就是要取得手机的定位资讯。那手机的定位资讯的话，前面我们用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就是可以在 activities 后面加上 implements 什么 location manager。 那我们可以实际上去取得 location， 那会实作有四个方法嘛，那四个方法里面就是 on location change 会传过来什么呢，当我的坐标改变，我就可以去取得什么我现在的 location。 那里面当然最重要就是经纬度嘛，我如果有经纬度的话，哎，那我就可以知道我现在在哪里，那就可以做进一步的动作。如果再引用 Google 地图的话，我就可以直接把我现在的位置放在 Google 地图上面，哎，不就可以秀得出来了吗？齁，所以这部分的话呢，该怎么做，这也是后面的范例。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大概会有这些我们会去做的齁。所以呢，我们上礼拜的那个范例里面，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叫做 Location Manager。那我去实作就可以取得坐标，其实非常简单齁。那就用 activity 去实作就可以了。另外的话呢，有个 get best provider， 这个 get best provider， provider 实际上就是我要用什么去定位，基本上指的就是一个硬体，一个 device。 这个 device 也许当然最精确就 GPS， 所以如果说你不想要用其他的，那你就用 GPS 定位就可以了， best。 那当然如果你没有 GPS 怎么办，那他就用那个 network， 就用 WiFi 的方法。那我们这边有个 get best provider， 就是说可以让你去自己去挑的，他会先从最好的，再次好的，再最差的，啊，去帮你做挑选。那里面有一些参数，就是我们在上个范例里面那个 criteria， 那个就是他可以下一次参数，甚至你多久更新一次，还有精确度多少，这边都可以做调整的。另外的话呢，利用什么？利用 request location update， 也就是如果说相关的那个就是位置有变更的话，那它可以帮你做什么？帮你做监听的动作。啊，另外的话呢，要去实作啊，实作什么 location listener， 也就这个界面哈，会啊有四个方法，就我刚刚讲的哈，去把它做实作就可以。其中最重要是 on location change 那个方法，取得现在位置的变更。啊，另外的话呢，如果说你要取消监听的话，就是不要让 GPS 继续帮你去 update 最新的坐标，你可以 remove update 就可以哈。大概会有这些相关的方法。那怎么去取得最新？这个前面我们有讲过哈，各位可以再把那个相关的上次的范例可以带出来看一下。那 provider 里面就是 GPS， 第二个是 network。啊，最后一个叫被动式定位，这个我还没试过啦，不过前两个我是有试过 ,OK, 没问题。啊，就是被动式定位啊。OK, 那其他的话 ,get best provider, 这个前面有一个 new criteria, 啊，那 criteria 这个地方也非必要的，你当然也可以，或者直接干脆你就给 GPS, 那他就会只去找 GPS,OK,、okay, 啊，大概会有几个参数。那另外的话呢，就是有一个什么 request location update, 那这边后面会有几个参数。第一个要给他什么定位的 provider， 或者你干脆直接什么直接给 GPS， 因为这个他是要给你给一个字串的，那字串的话你可以给 GPS， 他就会去抓 GPS。 第二个参数是什么呢？第二个参数是多久通知。那一般 GPS 齁，它的讯号呢大概最快是每一秒钟更新一次，最快，也就是说齁，你也不能再快了，不能低于1000啦，1000以上它还是没办法，因为 GPS 讯号从天上下来，好，然后他抓到讯号之后呢，去解析，大概最多一秒钟，啊，也就是说导航为什么有时候会 delay 一下下，有没有？实际上就是因为他每一秒钟才更新一次啦。啊，如果当然更快一点的话，会更好。可是目前 GPS， 除非说美国他那边的卫星讯号有让你更好，否则的话应该不太可能会，大概就是这样的，哦，导航机。所以
导航机会有一些 loss， 也是就是有这些相关问题。还有就是说呢，哈，距离超过多少才通知？这边有没有误啦哈？也就是说它的这个距离，一个是时间，一个是距离。另外呢，监听的物件，那今天的物件如果说给 list 的话，就是 list class， 就是我们 activity。那因为 activity 实做的 location listen 呢，所以我们就随时可以去监测这个变化啊。所以呢，如果你将来可以写个 app 了哈，有没有？比如说那个老人啦、小孩啦，有没有？我们之前有做一个小巨蛋的那个是一个证照考题，或者你可以不一定小巨蛋，你可以先让 user 去设定一个范围，像早上好像班长有问那个是不是可以圈一个范围，如果他超过这个范围的话，那就会有个 alert， 有个警报。那警报的方法当然你可以发简讯啊、或者是说其他方法，可以传递一些讯息通知这个比如说管理者啦或者监视者等等的。那应用面当然很广泛啦、啊、尤其像未来那个老人化的问题非常严重，你会发现独居老人越来越多，那他用什么方式可以很简单的就是做监控啊，然后呢管理他的什么，管理他的位置啊，啊老小人小孩也会担心走失。所以如果说现在小孩子好像越早很早就已经有智慧手机，哎，说不定你可以写一个监控的 app 放在你家人的手机里面，他如果变动的话，哎，你可以随时知道，那感觉又不太一样啊，对不对？啊，另外的话学生有没有，现在学生很爱翘课嘛，对不对？啊，如果说呢，哎，以后的话呢，你一入学就一定要安装这个 app， 这是规定，就跟你入学之后你要有什么样穿制服一样的道理。OK， 那没关系，只要你的，因为我想啦，现在很多人，除非你有两只以上，不然的话，应该你出门应该都会把手机带在身上。好，所以说当然也是这种管理的方法啦。因为说真的，我觉得现在大学生都很有自己的主见，所以我反而对于翘课这件事情哦，有时候我不太刻意严格去管理啦。主要原因如果没有心的话，说真的，即便让你在教室里面，你还是不想上课嘛。虽然你的人到了，但是你的心没有到啊，好，对不对？所以这也是个问题。那所以我就上课跟学生讲说，我允许你有一些事情，但是你跟我讲一下没关系，但是你不要完全都不讲哦，把我当空气，当隐形人。那这样我会觉得你这互相彼此尊重嘛，哈、哦。啊，第二个是说，我会把上课的影片全部录下来。那你们如果反正我上的东西有点难，有点难一点的东西，请自行再去看一下。啊，如果你没有办法通过我的测验，那表示你回去没有认真，那当然你就没办法拿到这个分数。所以我会有很多的规范，反正先把游戏规则讲清楚。那之后的话呢，问题就比较少，也比较不会有争议啦。不然到时候他们又要跟学校申诉，现在很爱那个，现在我觉得到处都在申诉哈，说啊那老师怎么样？那最后我可以说，你看我都做了嘛，对不对？我也跟你讲标准在哪里，我也把我的上课录下来。如果你觉得我上课有什么问题，我影片都可以调出来看的，对不对？那就比较不会有问题了哈。不过这题外，就是说你可以透过 GPS 去监控很多事情，但是这种延伸性的应用哈，我觉得各位，这就是各位来学的目的啦。其实不是只是 focus 在技术上，而是你要去思考说应用面，这个才是商机，而且这些商机其实都非常大哦。其实没有怎么讲，你不要把那个一定要非常难，就像之前那个被赖说过那个，它只是一个很简单的功能，电话进来是不是诈骗电话，是不是广告电话，去哪边搜，去云端上搜寻一下，是告诉你是，不是电话就进来了。哎，只是这样简单的功能，它就可以被赖收购六亿耶，对不对？你说它有什么功能？没有啦，就这样功能而已啊，对不对？那你说 GPS 有没有什么样的妙招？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跟 PC 世代是不一样，因为 PC 上面没有 GPS， 它不晓得你的 location， 但是手机不一样，而且基本上每一只手机都有 GPS。也就代表的就是说你的一些讯息是可以及时被跟动的，也就是你的坐标。所以Google Map 齁，其实 Google 它做 Map 的目的不是只是要做 Map， 而是要把所有的食衣住行都涵盖进来，它其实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野心啦、啊。
哦，你会发现它不只是，因为它光现在的 Google Map 的这个部分商用哦，它就可以马上知道那个人在哪里。然后呢，如果它好像有一个设定说，你要不要接收到商业的一些广告？如果你打勾的话，你如果到那里有没有？如果附近餐厅也买了广告，它就会很快的 send 讯息告诉你附近有什么餐厅啊。如果你又到那家餐厅用餐的话，那它会跟 Google 会跟他 charge 一个很高额的广告费用，为什么？因为那是最精确的行销，不是像以前的乱枪打鸟啊，发那个什么传单有没有？发一堆也没人看，通通丢掉，对不对？那用什么方式做最精确的行销？这是很重要的哦。所以像我以前在行销的时候呢，我通常都不会主动行销，我都是被动行销。什么叫被动行销？就是你有需要的时候，我在提供你讯息，你如果不需要的话，我完全都不会告诉你。哦，所以很多讯息其实我都没有告诉你们，但是有些同学会主动来问我，OK，因为那是你自己需要的，不是我跟你推销哈，而且我也没有推销，是你跟我要，跟你跟你跟你又对我有需求，不是我对你有需求，所以这种行销是比较成功的行销模式哦。那这个不是我自己去看书的，而是我经过一段创业过程，我了解的这个模式了哈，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各位可以去思考，GPS 它不是那么单纯的一个东西，OK 哈。那 Google Map 呢，也不是这么单纯的东西。你不要只说哦，我技术上我可以把它秀出来就 OK 了，其实你还要去想说，哎，后面有什么样的商机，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好，那这当然这地方哈，有些东西跟各位提示一下。那再来就是实做 location listen 的，那我前面讲过嘛，因为非常简单，你打一个 implement，在 activity 上面打一个 implements location listen 的，有没有？它就自动跳出来，让你去实做新增未实做方法，有没有？啊，其实都不用记嘛。那我们只是做哪里呢？On location change 的时候，它会传进来一个 location。那个 location 你解析之后，它就会有一个叫做 longitude 跟 latitude。latitude 是纬度，好，longitude 是经度。哦，这个可能要搞清楚，因为常常有同学是搞混的。那另外就是说呢，这个 longitude、latitude，它实际上一般我们会取到小数点的第六位。可是 Google Map 里面要的，它不是小数点，它是整数，而且你必须要透过一个叫做 geo point 去把它存起来。这个有点像是也是 key，有点像是 key value 的架构，哦，key value 架构。那你必须把它转换成整数了，所以后面我会讲到为什么我们取得 location 之后还要乘以10的6次方啊，主要因为它就是要一个整数啊，你不能给它小数点，不然它没有办法接到这个讯息。我看里面的话呢，可以去取得什么呢？取得经纬度之外，其实它有高度啦，其实它也会给我们一个高度跟速度。那我们可以透过这些讯息的话，可以把它秀出来，所以你随时哈都可以去跟动你现在的位置。那利用这些位置的话，你可以做什么事情呢？你可以做很多事情的，哦，所以现在呢，当然哈，我之前跟各位讲了，其实征信社业者哈，其实说真的，如果懂得用那个这个的话，我跟你讲啦，非常很容易就知道你身边的人的所有一切一举一动都在哪里了。OK，那之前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那个 iPhone，那个 Apple 的，它里面就有那个一个随时可以知道你现在的位置嘛，对不对？而且它更新成 iOS 7之后，有没有？它就自动帮你打开了。所以你只要有那个Apple ID 有没有？然后呢，比如说你另外一半，哦，他不知道，可能就一个女生可能都哦不太懂这些，那你就输入那个到他有一个 cloud 的一个地方，你就可以随时知道他现在在哪里了。但是你也可以不用跟他讲啊，哦，对，然后哎，你就随时。它是有个网页，对，它有个网然页，后它叫你可以进去，cloud 点 apple 那个哈，你就打那个 ID，应该有用过吧？哦，你所以你不用你送他一只 iPhone 好了，对不对？你就帮他 log in 嘛，对不对？那 log in 只有你知道账号密码，对不对？哦，那他如果哪一天跟你讲说，哎，他去啊，不要去 A 一个地方，结果你一查说，哎，奇怪，他为什么去 B？而且很精确哦。到哪个地方，那你可以看到那个位置。不过它是放在 Apple 的地图啦，不精确，
所以你可以再把它 Google Map 哈 ，Google 地图叫出来，哇，然后可以看空照的图，你就知道它现在的位置在哪里了，太恐怖了哈。OK， 那实际上呢 ，Android 手机能不能做到？也当然可以，啊，也应该有对应的那个 App 啦，只是各位可以自己去找找看。那但是如果你不要用别人的 App， 你自己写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等一下讲的就是我们可以自己产生这样的一个 App， 啊，所以你们回去就可以找人试试看哈，而且甚至呢，在 Apple 里面它没有那个轨迹功能，轨迹有没有？那我们自己可以把轨迹记下来，有没有？比如说它去哪里，对不对？然后每几秒钟你更新，然后把它经纬度怎么样，把它存在那个 SQLite 里面，然后等到它一段时间自动 upload 到哪里，然后你再把它 get 回来，啊，然后放在一个轨迹里面。它就可以帮你秀出来，地图上面就帮你画出来，它一整天的行程全部都一览无遗了，哇，那太恐怖了嘛哈 ，OK 哈，所以这种需求我想应该是会很大的，啊，只是说因为现在征信业者哦，他也不太了解这一块，啊，所以征信你们如果以后要开征信业，你可以凸显你我是用高科技的征信社。好，我不是用那种 low 的那种，有没有？还要去跟踪人家那种很 low 的手法，哦。不过这当然不是教各位去啊，哦。其实每一个产业就是可以标榜，像我以前标榜，我创业的时候我就标榜，我旧的东西我不跟你竞争，但是我就跟你竞争新的你竞争不过我啦。OK 哈，哦，那一块就是我们的商机，所以自然而然这一块就会很快的就竞争对手也少。另外呢，这一块很快你也可以有一个很大的获利，因为那一块基本上算是属于不是红海，是蓝海。蓝海的话就是说竞争少，所以对方跟你杀价的空间也变得很低了，因为他知道说他没办法杀价，他一杀价你可以跟他说那没关系，你可以找别人，可是应该也没别人可以找，他就一定会找你了。OK 哈，那为什么现在杀价杀这么凶？就是因为他不找你可以找别人。那现在在比什么？比价钱低的嘛，互砍。而且台湾跟台湾砍之外，过去大陆在砍台湾，哦，所以价钱当然会变得很低很低了，哦，OK， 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大概就是几个。那这个是书里面的 sample， 它主要就是说可以，这个等一下我们可以实作，哦，去取得 location， 主要就是我刚刚讲那四个，然后按下定位之后取得相关的 location。 那怎么去做，哦，第一个就是我们在什么呢 ？activity 后面加这个，这前面讲过有没有 ？implements location listener 就这样而已。后面的话邮票放上去，新增位实作方法有四个方法实作一下。那，啊，另外的话呢，我们增加了几个，一个是 static 的，其实这边宣告在 static 比较好抓啦，不过好像如果放在这里的话，基本上不 static 应该也可以哈，啊。OK， 然后这个。我们给他一个数字就是 5000, 然后另外距离5、啊，另外再宣告一个就 location manager, 去管理什么管理我现在的坐标。OK, 那这个前面好像也有讲过那一个 test view, 那相关的这部分。另外的话在那个事件里面 on reload 里面去取得最佳的定位。所以特别注意这个方法记得就是要在 on reload 的地方去做，你不能在其他地方，就是说当他uncreate 之后unreload 之后，然后我们可以怎么样把最佳的 get best provider 取得，那后面有个 criteria, 我们可以，那这个地方 criteria 可给可不给啦，如果不给的话他就会，你可以直接怎么样在这边给他一个字串，就是打一个 GPS 就可以了。 OK, 然后找出其他相关的。好，那这部分的话呢大概先了解一下，那第一个范例，那第二个范再来就是说我要给他一些这个 permission 哈，因为如果没有这个 permission 的话，你也没有办法去取得坐标啊。特别注意基本上最重要是这一个啦 ，access find location, 其他的话可有可无。Internet 的话基本上没有没关系，除非说 Internet 你要去存取 Google Map 地图的话，一定要 Internet。为什么？因为 Google Map 是连线地图，它不是离线地图，所以如果你没有 Internet 的话，地图也无法显示，所以这个 permission 部分要设定。另外呢，如果你有设定那个 criteria 的话，就是说它如果没有 GPS 的话，你要去抓 network, 就是 Wi-Fi 讯号的话，也要去 permission 部分的话，也要增加这个叫 access calls, calls 就是说不是那么精确的一个
一个 location， 好 ，OK， 所以会有至少有三个啦。啊，不过最重要的是这个 find location， 如果你只要取得 GPS 的话，那就是 find 就好了。如果你要有 Google Map 就要 Internet， 如果你要取得 Wi-Fi 就要这个 close location 哈，这边 permission 一定要设定，如果没设定的话也不行。再来的话就手机本身的 GPS 一定要是打开的啊。不过通常有些时候了哈，像我自己是这样，因为 GPS 坦白讲还是会耗电，所以哈有的时候也会把它关掉。那当然如果关掉的话，你没有 GPS， 那就只能透过 network 了。哦，就是网络啦，定位，所以这个部分恐怕你要考虑进去，或者是说哦，可能对方你也要叫他不要关 GPS， 或者你看看是不是能够写出一个东西啊，可以强制一定要让他无法关闭 GPS 的话，那更好。不过在 SDK 里面应该是做不到的，不过有 NDK 应该可以。OK， 嘿，啊，那有问题是？是是是。我看有一些软体哦，嘿，它在这个就是取得定位的。之后会有一个视窗出现，就是说你要用什么样的精确度哦，可以让他选。对，选了好几个，那个是跟这边有关系吗？有一些设定吧，不是好几个，因为顶多就是刚刚讲那三个嘛，就是 GPS 哦 ，network 跟一个什么非主动的定位，那主要就是这三种啦。应该还有精确度的这个功能吗？可以啊，就是说有两个，一个是时间，就是多久更新一次。有没有？表达的时候不是这样的，是对，当然它耗电和不耗电的模式，它是这样的。耗电不耗电？对对对。那这个可能就是它里面有一些参数吧，硬体的参数啊。哦，这个可能在 SDK 里面就比较没有办法去控制。它也许它是用比较底层的，除了 SDK 之外，还有一个叫 NDK 啦。哦，就是可以控制底层的那些硬体的一些硬体的参数等等的。对。它是那个Google那个导航的系统，开启说它那个哦，这个可以再讨论好了， okay， 再讨论好了，好 OK。哦，那另外的话哈，在12之2里面有一个就是，除了说我们可以哈抓到位置之外，也可以怎么样把现在坐标去做地址查询，比如说你现在这个坐标的地址，或者你甚至你可以，找到一个点，然后转换成为一个地名都可以啊。利用这样的方式，它里面有一个帮你解析的啊，叫做 GEO Coder 的一个类别，可以帮你做这一件事情。那这个后面也会再讲啊，等一下在后面有，就是你可以经纬度查询到。那查询到的话呢，哈，通常它这个地方，查询到之后的话。他也许查到会有好几个地址，不过他有那个精确的排序，啊，你可以只取第一个就可以了。他有好几个，哦，查到之后你可以只取第一个，啊，也可以查到地址。而且其实现在 GPS 都很厉害啊，像我有时候哦，这现在还有那个声控导航啊，比如你一声控，哎，还蛮正确的，失误率还蛮低的。比如说我要找到什么，重庆南路143号，这样哦，几乎都对。而且你就开始开，而且他会考虑到你是在左边还是在右边，所以你到达目的地的时候，你看一下旁边，哎，刚好门牌就是重庆南路143号，哇，真的太酷了！而且这一件事情在好像好几年前就已经这么精确了，不是只有今天才精确的，哦，所以基本上这些应用哦，各位可以思考一下哈。哦好，那另外的话查询这个后面我第二个范例齁，我们等一下再来讲。那再来就是讲到那个 Google Map 的部分。OK， 所以我们第一个齁先来看一下第一个范例齁，第一个范例。那这是第二个范例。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我等一下再给各位看一下齁，那个这个第一个范例的 demo 齁。那逐步我们先取得 GPS 之后再来看那个 Google Map 的部分。那 Google Map 的设定其实会琐碎的地方还蛮多的齁。